等等，别影响我做生意！哪来的小叫花子？叔叔，我们已经好久没吃东西了，求求你发发善心，给我们一点吃的吧。你们没吃东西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要讨饭，到别处讨去，滚蛋！哎，老板，给他们做2碗面，我给钱。这还差不多。走吧，进去吃面啊。快吃啊，暖和暖和。爷爷不会害你们的。你们这么小，怎么不去上学啊？我们是孤儿，没有亲人，交不起学费。爷爷，我们也想上学，但是我们都吃不起饭。要不这样，以后啊，你们就跟着爷爷。爷爷虽然说是拾荒为生，但也不至于让你们挨饿受冻。爷爷再努力努力，还可以供你们上学呢。你们愿意不愿意啊？愿意，我们愿意。谢谢爷爷，以后你就是我们的亲爷爷啦。好，好，以后啊，我就是你们的亲爷爷。谢谢爷爷，给了我们一个家。家。爷爷不久前也失去了自己的亲人，我和你们一样，在这世上了无牵挂。应该是我谢谢你们，是你们给了我一个家，是给了我这个老头啊，一个重新活下去的希望。老板，我来了！来，给我算算啊！总共是4块8毛钱。哎呦，嘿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俩孩子下半学期的学费啊，终于攒够了。我说老兄啊，你自己都吃了上顿没下顿的，还收养俩孩子，还供他们读书，你值得吗？我跟你说啊，这俩孩子真是学习的好料子。你看我苦点我累点，那都值得，就当是给国家呀培养一个未来的花朵。哎呦，谢谢了啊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兄弟啊，又不是你亲孙女，以后呀认不认你呀都不知道呢。你个老刘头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走了啊。好，吃面喽。谢谢爷爷。哎，来吃面。哎呀，哎呀，快吃。小荣啊，你怎么不吃啊？爷爷，我想吃肉。哦，吃肉啊？你看，这不是有吗？小荣啊，对不起啊，爷爷这个月的钱都给你们交学费了。哎，等爷爷下个月赚钱了，带你们吃大餐啊。那我不吃了，还不饿。爷爷，这周末同学们举办元旦晚会，需要每个人交点钱买礼服，我也想参加。多少钱呢2000。2000？这么多呀？小荣，爷爷赚钱也很辛苦的。我知道爷爷赚钱辛苦，但我不想在同学们面前没面子嘛。算了，爷爷，是小荣不懂事，我不去了。机会难得，你拿去。
买衣服吧。啊！谢谢爷爷，你最好了。嘿，哎，来吃面，吃面啊！哎，这个月吃喝又没着落了，不知道上次那家饭馆还招不招洗碗工。爷爷，我吃饱了，我去上学了。哎，那小荣呢？有段时间没看见她了。小荣她还在学校忙呢，您中午去参加毕业典礼就能看见她了。嘿，好啊，你们呢都是清北的高材生，爷爷呀为你们自豪啊！我一定准时到。哎，爷爷，那我在学校等您，拜拜。慢点啊！哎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10年了，我们终于找到你了。董事长，跟我回家吧。我不是你们的董事长。董事长，这些年过去了，那件事您还没忘怀吗？当年我那个好大儿啊，为了争权夺利，和同胞兄弟争的是头破血流，为此还对簿公堂。我的老婆，你们的夫人，带着孙女去劝他，结果在路上遇到了车祸。我的爱人和我可爱的7岁孙女，就这么没了。你说我能忘怀吗？现在顾氏集团就留他们随便折腾，我不可能回去。董事长，昨晚大少爷病重去世了。啊！董事长，没想到这个逆子竟然走在我的前面。董事长，其实大少爷这些年对于那件事一直深感后悔。他弥留之际，流着眼泪对我说：“一定要找到您。”大少爷已经把顾氏集团所有的资产归还给了您，说顾氏集团是您白手起家做起来的，您才是顾氏集团的主心骨啊！董事长，夫人和小小姐在天之灵一定不希望您过得如此艰难。董事长，我们需要您，顾氏集团需要您，跟我们回家吧。董事长，你说的没错，这生活还得要继续。这月月和小荣也快毕业了，我这个做爷爷的是时候为他们铺铺路了。我同意你回到公司去主持大局，在这之前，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去做。董事长，什么事您吩咐我去办就行了。不用，我亲自去。你去趟清北大学，找到沈月月和李荣这2个毕业生，给他们安排一份年薪不低于100万的职位，招为管培生，作为未来集团的高管培养。好的，董事长。这份毕业礼物，希望月月和小荣能够喜欢。哇塞，清北大学这次真是大手笔呀！是啊，这应该是清北大学建校100年以来办的最豪华的一次毕业典礼了。那是当然，因为这一次毕业典礼的主办方来头可不小，不举办的奢华一些，怎么凸显人家的贵气？郑少，像今天这么大的排场，整个雍城除了顾氏集团，应该也没谁了吧？就是那个雍城第1集团。据说
这顾氏集团老爷子当年白手起家，打造了上千亿的商业帝国，10年前突然失踪，现在也不知道是死是活啊。没错，今天毕业典礼呢，顾氏集团的总裁周行远会亲自到场，特别招收2位管培生，作为顾氏集团未来的高层培养。李荣、沈月月，你们俩想要获得这个名额，只是本少一句话的事情。真的吗，郑少？月月，你愣着干嘛？你还不赶快过来谢谢郑少？不是，你干嘛啊？小柔，你一直抱怨爷爷给你的生活费不够，我把我的那份也给你了。原来你都用来买奢侈品，就是为了攀附权贵。你知不知道，爷爷这一把年纪赚钱有多不容易？小点声，别让郑少听见了。他要是知道我从小是被一个捡垃圾的流浪汉养大的，肯定会瞧不起我的。小柔，你说什么呢？你怎么这么说爷爷？哎呀，月月，我说的难道不是事实吗？咱们2个10年寒窗，不就是为了有一天能跻身上流社会，过上好日子吗？你看看郑少，人家年纪轻轻的，现在都已经是顾氏集团的中层管理了，年薪100万呢。如果有一天咱们能成为顾氏集团的管培生，未来当上高管，那咱这一辈子都不用愁了。你现在把钱看得这么重要吗？小柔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这个样子了？不是我变了，是你太天真了。你看看这十里红毯，你难道就没有想过，要是从这上面走进来，受万众瞩目的是咱们2个，那该有多风光啊！哪里来的糟老头？咱们清北大学的毕业典礼也是什么人都能进来的？这不是在咱们学校附近捡垃圾的老头吗？怪不得一股酸臭啊！来的脚臭死你！别挨着出去吧。哎，老头，你有请帖吗？看他那寒酸样子，哪像是有请帖的呀？肯定就是偷偷混进来的。这也是你这种人该来的地方吗？赶紧滚出去！我是来找人的。找人？在场的哪位不是清北大学的天之骄子？也有你认识的人，少给自己脸上贴金。不滚是吧？那我们叫保安了。保安，保安人呢？爷爷，爷爷，我在这儿呢。月月，他是我爷爷，他是来找我的。那不是沈月月吗？他可是咱们学校最强的学霸，怎么没听说过还有个捡破烂的爷爷啊？我从小到大的衣食住行都是爷爷辛苦赚来的，如果没有他，别说今天成为清北大学的优秀毕业生了，恐怕我早就饿死街头了。是我请爷爷来我们的毕业典礼的，请大家不要轰他出去，不要赶他走。月月，是你自己优秀，爷爷没帮到你什么。爷爷，自从你收养我，让我不再挨饿受冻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发过誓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您的恩情的。月月长大了，以后啊，爷爷要靠你们照顾了。哎，小茹呢？我怎么没看见她呀？他在这儿呢。李荣，爷爷叫你呢。啊，李荣，你也认识这老头？你跟我说话呢？小茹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等你毕业了，咱们一起庆祝啊！李荣，你不是说自己是富家小姐吗？是啊，你看人家的衣服、化妆品、包包，哪个不是大牌啊？出手要相当阔气，怎么可能认识这个糟老头呢？难道我们都被李荣骗了？小茹，别碰我！爷爷，不是你
怎么说话？这是我们爷爷。爷爷，不是，我怎么可能会有一个捡垃圾的爷爷？沈月月，你要是有穷酸亲戚，想要混进来长长见识，你可以直说呀。我们大家都可以大发慈悲的让他留下的。你别装的好像跟我很熟似的，恶不恶心啊你？蓉蓉，你不是富家千金小姐吗？怎么跟这种穷鬼混一块啊？这是，不是？你看他们两个的衣着打扮，能像是跟我扯上关系的人吗？哎呀，你要相信我呀！小荣啊，这些年来，我待你像亲孙女儿啊，我这全心全意的养育你，你闭嘴！你就是一个捡破烂的，一个流浪汉，就你也配养育我？李柔，你太过分了！没有爷爷，怎么会有你今天？你什么你啊？10年来，爷爷把每一分钱都花给了我们，可你呢？你不仅拿着爷爷的血汗钱招摇撞骗，装富家千金也就罢了，你现在还对爷爷恩将仇报，恶语相向，你还是人吗？你闭嘴！沈月月，你是想毁了我吗？小荣啊，在你的眼里，我这些年不辞辛劳，竭尽所能的给你幸福安稳的生活，还供你去上学，难道是毁了你吗？爷爷，你个老不死的，我都说了让你别说了，别说了！李柔，你疯了！爷爷这么大年纪，你打他！小荣啊，爷爷，你看看你自己，半条腿都已经进入棺材的老东西，你还妄想跟我扯上关系？小荣，我可是要靠着郑少进入顾氏集团，成为顾氏集团的管培生，成为顾氏集团的天之骄子。你别想再跟我扯上任何关系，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，我就让郑少打烂你的嘴！哎，蓉蓉，咱不要跟这种社会底层计较，太碍眼了，直接打断腿扔出去不就好了？来人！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李柔，李柔，你好好想想，爷爷之前对你的好，他都70了，你这样对他，郑少，他们就是想来给我泼脏水，你赶紧把他们赶出去啊！老东西！啊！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，你们太欺负人了！从今以后，我就要在郑少的帮助下，成为顾氏集团的管培生，前途无量。沈月月，你就继续陪着这个糟老头子吧，你这辈子都只能成为社会底层的一条臭虫，你永远都比不过我。不打！别打我爷爷！别打我爷爷！别打我！我求求你们别打！别打！别打我爷爷！我求求你们别打！别打！别打了！郑少，郑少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别打！骚不骚？别打了！我不说了，我马上就走！我求求你们了！我求求你们放过他吧！我求求你们！我们现在就做什么都不说了，好不好，李柔？我求求你，求你们了！一个捡破烂的老头，一个顾氏集团的管理，这身份差距也太大了吧？郑少想收拾的人，就只有躺在地上认命的份。这老穷鬼跑来胡言乱语，一定是为了敲诈，有今天这个下场，纯属活该。我求求你了，爷爷，我保证，只要你放过爷爷，我再也不影响你的生活了，我不会再破坏你在外面富家千金的形象了，好不好？这是你自己说的。
再敢多嘴，我就要了你们的命！别打了，郑婶，差不多了，别弄脏了今天的典礼现场。住手！放你妈！滚蛋！小荣啊，我真是没想到，一个区区顾氏集团管培生的名额，就让你沉沦到六亲不认的地步啊！你本来可以拥有更美好的未来，你却亲自把它给毁了。关你什么事儿啊？蓉蓉的未来确实远不如此，但是那都是在我的栽培和提拔之下。没错，只有郑少才能带给我更好的生活。像你这种一辈子都只能捡垃圾的老东西，休想再给我沾上任何的关系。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，我就要了你的命！好，就当我认错人了，我认错人了。既然你说我们没有关系了，那我们从此之后恩情两断。你再也不是我顾怀山的孙女了。谁稀罕当你孙女儿？赶紧给我滚！我们走。你看这老东西像不像条死狗啊？是啊，是挺像的。周总，周总，董事长，爷爷，董事长。周总来了，周总好帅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顾氏集团总裁周星远吗？就是他，外面那辆限定款劳斯莱斯，就是他的专属座驾。好帅啊，真是年轻有为啊！周总来了，整个雍城有此风采的，唯周总一人而已。周总，董事长呢？董事长，爷爷，你疼不疼啊？爷爷不疼，爷爷不哭啊，不哭。爷爷，我带你去医务室，快走。慢点。周总，董事长呢？董事长没来这儿啊。周总，您来的正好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您钦点招进集团的管培生李荣，我帮您考察过了，您的眼光绝对没问题。哇，好啊，好羡慕。周总你好，我是清北大学2025届优秀毕业生李荣，很荣幸今天能见到您，承蒙您钦点，成为顾氏集团的管培生。您放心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工作，绝对不会辜负您的期盼。是啊，您看这。忙着呢。奇怪了，不管了，先完成董事长的吩咐吧。李荣，恭喜你成为……这次毕业典礼上发生了一些让我不太愉快的事情，管培生计划取消，你先回去吧，明天公司见。快去啊！那个，感谢周总您的前来，您这么日理万机的，竟然还亲自来接我，真是让我受宠若惊。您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会更加努力的工作，绝对不会辱没咱们集团管培生的名号。是啊，李荣他特别好。闭嘴！我们董事长刚说了，在这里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，
董事长不愉快，就是我不愉快。我宣布，顾氏集团此次招收管培生的计划取消。什么？怎么说取消就取消？不是，周总，您刚刚都已经恭喜过我了，您现在怎么能……你们好好想想，刚才都做了些什么？是你们亲手毁掉了你们的大好前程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是呀，这是说取消就取消。董事长是谁？在座的都是清北大学的毕业生，哪来的什么董事长？该不会是刚回归顾氏集团的老董事长，一直在这儿吧？啊，我们都没有见过他，怎么就得罪他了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那个老东西和沈月月在这闹事，被董事长看见了。早知道就不该让这个捡破烂的老头进来。要不是他，周总也不会大发雷霆。就是啊，肯定是他。周总走了，我们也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哎呀，走吧，我们也走。走吧。真没意思。要不是他们跑得快，我一定扒了他们的皮。问题不大，慢慢静养就好了。谢谢护士啊，不客气。谢谢啊。爷爷，都怪我，是我没保护好你。爷爷没事儿。对了，月月，你现在毕业了，想去哪儿工作呀？我本来是想去雍城最好的顾氏集团，看来现在也没什么希望了。况且，李荣他们肯定会从中作梗。这是？这个是原本是送给我那个小孙女的礼物，但是她不在了，我就把这个礼物送给你，作为你毕业的礼物。你拿着它去顾氏集团去面试，他们呢会安排你入职的。我们和爷爷都是普通人，顾氏集团怎么可能专门为我安排工作呢？爷爷只是在安慰我吧。月月，顾氏集团那是一个大公司，那有几颗老鼠屎是正常的，你可不要太失望啊。爷爷，你放心，我明天就去面试。你呀，就先把伤养好。好，放心啊。郑少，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慌什么？就算没有管培生的身份，你别忘了，我可是顾氏集团的管理层，让你进公司，我一句话的事。谢谢郑少，只要有您在，沈月月那个贱丫头永远都不可能越过我去。郑少，那今天晚上就让人家好好伺候你啊。那走吧。加油！进了顾氏集团，就可以让爷爷过上好生活了。沈月月，周总已经取消你管培生的名额了，你还有脸来这儿？是你们？顾氏集团可是雍城第一集团，你穿的这么寒酸，也配进这里的门？顾氏集团公开招聘，我作为清北大学的应届毕业生，凭什么不能？沈月月，你是真蠢啊，还公开！你不像我，有郑少作为靠山，你只是一个流浪汉的孙女儿，谁会拿正眼瞧你啊？要是有点自知之明，就赶紧滚蛋，免得沦为笑话。沈月月，你知道我要带蓉蓉来见谁吗？见顾氏集团的人事主管。顾氏集团招人，他说了算。你觉得你和蓉蓉，谁能进顾氏集团？沈月月，我
我有郑少相助，进入顾氏集团轻轻松松。至于你，就只配当衬托我的绿叶。既然你那么维护顾怀山那个老东西，那你就赶紧回去，跟着他一块儿去捡垃圾去呗。还妄想进入雍城第一集团，简直是可笑。我就算是去捡垃圾，也比你这个趋炎附势、忘恩负义的白眼狼强。幼稚！当你明白了，你们这种人永远都只能当人下人，连吃饭都要看我们这种上流人士的脸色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你错了。行了，咱们不跟这种人啰嗦，走吧。既然来了，也要试一试。应该是这儿吧？请进。面试官您好，我叫沈月月，我是清北大学的应届毕业生。我爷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怎么了？很惊讶呀？哎呀，爷爷，您来陪我面试，我很开心的。但是这儿不是您坐的地方，这是面试官坐的地方。快起来，要是被人发现了，那就完蛋了。快起来。郑少，咱们今天晚上去顾怀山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还穿得人模狗样的。李荣啊，我是养了你10年的恩人，你现在都直呼我的名字了。你算个屁的恩人呢！你给过我什么呀？我的恩人永远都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能帮我进入顾氏集团的郑少。我说老不死的，你胆子挺大呀！我头一回见敢偷摸进我们公司，还敢坐在面试官的位置上。昨天是不是没把你收拾够？是我让他来陪我面试的，你们不能为难他。你还敢提面试？我今天就让你彻底死心！杨主管，进来吧。哎呀，郑主管，杨主管，公布吧。郑主管，你看，事成之后30万马上投诚。好兄弟，李荣，你的能力得到了顾氏集团的认可，不去面试，即可入职顾氏集团。谢谢郑少，谢谢杨主管。至于你嘛，面试没有通过，可以滚了。我都没面试过，为什么不通过？我是顾氏集团的人事主管，集团的所有人事都是我负责的。我说你没有通过，就是没有通过。你一个小小的应届生，还敢质疑我的决定？你们那分明是钱权交易。那咋了？有钱就是可以为所欲为啊！谁让你跟你的好爷爷没钱呢？我就当着你的面交易了，如何呢？又能怎样？你们胆子是够大的呀，敢当着我的面以权谋私啊！你是谁啊？那个杨主管，他就是一个只会捡垃圾、收破烂的臭老头。现在呢，看自己的宝贝孙女进不了咱们顾氏集团的门了，就在这发疯呢。切，原来是个下等人啊！听你的语气，我还以为你是董事长呢。没事，赶紧捡破烂去吧。就你还没有资格跟我说话。李荣进不了顾氏集团，我说的。就凭你？对，就凭我。我宣布，沈月月正式入职顾氏集团，并担任部长级别的职位。爷爷，这话不能乱说的。死老头，你疯了吧你！你一个臭捡垃圾、收破烂的，跑到顾氏集团来任命职位，你不会真以为自己是顾氏集团的董事长吧？还部长级别，如此重要的岗位，
连我都没有资格任命。你一个浑身酸臭的老头也配？就是，你也不照照镜子，看看自己到底是什么货色，还敢在这儿大放厥词啊？那你又是什么货色？又是谁敢在这骂我？你是周总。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周总，今天面试的都是些应届生，您就不必亲自过问了，交给我就行。董事长吩咐，让我过来看看。啊，那个周总，这有一个臭捡垃圾的一个糟老头，突然间闯进咱们顾氏集团，还想要左右咱们顾氏集团的人事任命，您可千万不能放过他啊！是吗？啊，周总，是我让我爷爷来陪我面试的，他不懂这的规矩，请您不要为难他。你就是沈月月。嗯。别紧张，我这次过来就是宣布，你正式被录用为顾氏集团新任财务部部长。恭喜！什么？周总，谢谢。周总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财务这么重要的部门，你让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去干，你凭什么呀？郑源，你一个小小的主管，也敢妄议集团上层的决策？我周总，他沈月月就是一个臭流浪汉，省的一个乞丐，一身下层人的那个穷酸气，他凭什么能担任这么高的任命啊？董事长亲自安排的，有问题吗？董事长任命的。丽蓉，我记得你不是顾氏集团的员工吧？那你有什么资格在这儿对顾氏集团的人事任命提出质疑？滚出去！周总，我刚刚已经通过面试了，我现在已经是顾氏集团的一员了。啊，就是杨主管他。我知道，你们刚才所说的，我都听见了。不错嘛，权钱交易都敢这么嚣张，杨主管，你好大的官威啊！周总，我都给我滚！今天这件事情，我会禀报给董事长，至于该怎么处理，等董事长决定。完了，全完了！郑源，都是因为你，关我屁事！活该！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走着请。丽蓉，搞权钱交易，就这还想进入顾氏集团？做梦！行了，走吧，走吧。你，周总，咱的事儿先暂且不论。他沈月月带着一个脏兮兮的一个糟老头子进入咱们顾氏集团，这事儿该怎么处置啊？如果传出去，所有人都知道咱们顾氏集团随便一个流浪汉都能随意进出顾氏集团，那这顾氏集团的名声还要不要了？周总，丽蓉，你给我听好，财务部部长是我们公司权力最高的主管之一，仅次于我这个总裁。他沈月月想带谁进来就带谁进来，懂吗？什么？丽蓉，你连我们顾氏集团最普通的员工都不是，你有什么资格对我们的财务部部长评头论足？你说什么？我没资格。沈月月跟我一样，我们都是从清北大学毕业的，我凭啥比她？从你做出决定的那一刻开始，你这辈子就注定比不过你另一个姐妹。你胡说！行了，月月，去办入职手续吧。走。丽蓉，你记住我说的话，是你自己亲手断送了你的前程，恩将仇报的人，绝对没有好下场。不是他，一个臭捡破烂的一个糟老头子，他凭什么高高在上啊？他还教育我，还
搞得好像自己很能一样。要是没有沈月月在这儿，他连这个门他都进不来。哎呀，走吧，啰里吧嗦的，再想办法呗。走，气死我了！爷爷，我真的入职顾氏集团了。恭喜你啊，月月，我们可得好好庆祝一下。哎，爷爷，这么多年来，您照顾我真的辛苦了。这下我们真的能过上好日子了。我想请您吃一顿大餐。周总说这附近有个叫雍王轩的高档餐厅，很是不错呢，但是就是贵了一点。我下个月就发工资了，我一定要请您好好吃一顿大餐。好好。哎，电梯来了。肯定是沈月月那个小贱人勾搭上了周行远，两个人狼狈为奸，否则怎么可能会有这么高的职位？这里是顾氏集团，没有证据不要乱说话。肯定是这样的。哎呀，郑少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怕什么呀？我可是顾氏集团的管理，有这个身份在，有的是办法。走吧，带你吃大餐。好。好久没来这里用餐了。哎，月月，哎，点餐吧。嗯。怎么了？爷爷，我看不太懂这菜单上的菜名。这琥珀凝脂映月华是什么意思呀？哦，这是意大利的帕尔马火腿卷，裹着法国的鹿节肥鸭肝，再以陈年的花雕酒和鸡汤熬制，冷凝形成的琥珀色的肉冻啊。哦，那这个呢？琉璃脆枕藏仙针是什么呀？这是扶桑秦王的麝香葡萄挖空之后啊，作为脆盏，再内填入法国的蓝口贝、加拿大的牡丹虾虾仁还有鲟鱼子酱混合的沙拉。这么高级啊！那这个呢？这蓬莱烩呢？这就更简单了，这是各种名贵的海鲜做成的海鲜汤。爷爷，没看出来你还懂这么多呀？哎呀，这家的老板呢，是我多年的好友，他家的菜品我都耳熟能详了。爷爷，你就开玩笑吧。听说呀，这家餐厅的老板是顾氏集团董事长的朋友，你怎么会认识呢？哎呀，点菜，快随便点啊！他家的菜品还真不错呢。那我点啦。服务员。郑少，是他们。哎呀，真有意思。有些人穿的人模狗样的，还真觉得自己是上流社会的人，也敢来雍王轩吃饭呢。又是你们！哎呀，沈月月，你可真是穷精致啊！这班都还没上呢，1分钱没见着，就先装上了。没有郑少的这种财力，也配来这种高端的地方吃饭？我和爷爷吃饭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那你知道雍王轩是什么地方吗？这是全雍城规格最高的餐厅，只接待社会名流，而且他们的老板和顾氏集团的董事长关系匪浅。像你们这两个捡垃圾的下等人也来这儿，真是拉低这儿的层次。赶紧给我滚出去！看见你们两个，我连饭都吃不下。再说了，这随便点一道菜呢，都是你们这些穷鬼点不起的。你们识相点就赶紧滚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餐厅开门就是让任何人都可以来吃饭的，凭什么赶我们走？郑少，你看他们。好，那你们给我等着。服务员，服务员！这位先生，你有什么事？我说你们雍王轩什么时候沦落到居然连流浪汉都能进来用餐了呢？流浪汉
这不是，我说你们这也是高端餐厅，如果要是传出去，你们这随便一个流浪汉都能来这吃饭，还不知道留下了多少细菌和病毒。你说这以后谁还敢来你们这儿消费啊？还不赶紧把他们赶出去啊！你胡说什么？爷爷虽然是收废品为生，但是可比你们干净多了。你凭什么这么说他？你听听，他自个儿说自己是捡垃圾的，还不赶紧让他们滚！不好意思，我先去请示一下经理。没用的东西，赶紧！沈月月，这里的经理可是郑少的朋友，你们要是还赖在这不走的话，那等会儿保安要是来了，可是不会对你们客气的啊！爷爷，我们走吧，我怕你。放心，没事，我们站着理呢。哎呦，郑少啊，哎呀，你来吃饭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呢？有失远迎。我今天来啊，就是简单吃个便饭，没想到呢，碰到些不长眼的东西。哎，什么人敢得罪郑少啊？就是他，一个靠捡垃圾为生的流浪汉，都敢来雍王轩吃饭了。什么？流浪汉？我们雍王轩可不是什么路边摊。哎，你一个低贱的流浪汉也敢踏入这里的门槛？立刻给我马上滚！开餐厅的现在都戴有色眼镜看人了，我们又不是不给钱，凭什么赶我们走？就凭这里叫雍王轩，服务的都是有品位有钱的顾客。像他这种靠捡垃圾为生的糟老头子，连这儿的门都不配踏进来，懂吗？你怎么啊？那个经理啊，现在都已经到饭点了，这来往的贵宾如果要是看到这竟然还有一个流浪汉，恐怕这雍王轩以后的口碑可就……我最后警告你们一次啊，赶紧滚！雍王轩只招待有钱人，我怎么记得这家餐厅刚开业之初的宗旨是餐食无贵贱，人人可享之啊！还为贫穷的劳动者提供免费的正餐，这才过了几年呢？啊，不仅都忘了初心，甚至还背道而驰。老板您好。你是新来的大堂经理？哎，是的，老板请吩咐。啊，没有什么大的问题，但有一点，我们的宗旨是人人平等，为所有顾客服务的高端，那才是真正的高端。老板，我明白，我会坚决贯彻执行这项宗旨的。好好干。你别听他胡说，我在雍王轩吃了这么多年饭，怎么从来没听说过这件事？没错，这人本来就分3、6、9等，就你们这种下等人，还妄想跟我们这种上流人士在同一家餐厅吃饭，没门儿！这句话，我难道说错了吗？那都是什么陈芝麻烂谷子的事情啊！啊，我们当时也就是喊喊口号，做做宣传。哎，你还真信呢？难怪你这一辈子都只能当一个捡垃圾的流浪汉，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还就屁颠屁颠的跑过来讨饭吃了，真是不要脸啊！今天你们2个必须滚，以后啊也休想再踏入我们雍王轩半步。听见了吗？人家经理都已经叫你们滚了，还想赖在这不走吗？蓉蓉啊，这些底层贱民呢，他们就是这样，你不给他们点颜色瞧瞧，他们就会一直死皮赖脸。你们太过分了！过分？谁让你们自己打肿脸充胖子，也不看看自己几斤几两？爷爷，我们走，不能在这里平白受人屈辱。我本来今天是想请您吃大餐的，对不起，我让您受委屈了。对了，还算你有点自知之明啊！记住了，像这种高端的地方，可不是你们这种低贱的下等人配来的。哼！爷爷，我们走。爷爷，坐下。
们不走？爷爷，爷爷啊，越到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就不能顺着恶人走了，这样只会让他们更加的嚣张跋扈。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人家经理都已经明确了，你们根本不配进这里的门，你还赖在这里不走，是想找死吗？别怕，有爷爷在。有你在，你一把老骨头，你管个屁哟！我告诉你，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你们也得给我滚！我最后再问你们一句，滚还是不滚？把你们老板叫出来，看他敢不敢叫我滚！你，就你这种低贱的一个老流浪汉，你还妄想进人家雍王轩的老板，你配吗你？人家可是身价破100亿的顶级富豪，随便动动小手指，就能把你们这种底层的渣子给碾碎了，还敢在这儿闹事？人家老板要是真来了，你们只会死得更惨。蓉蓉，咱们不跟这种人废话。老头子，给脸不要脸，这可是你自己选的。来人，给我把这个赖在雍王轩不走的老家伙腿打断，扔出去！你们不准动他，我们自己会走。不用走，他们要是敢动手，他们下半辈子就彻底完了。给我动手！别动！走开！都给我住手！你们在干什么？老板，是这个流浪汉，他在店里闹事儿啊！您放心，不用您亲自出马，我来解决。流浪汉啊！说谁是流浪汉？董事长，您来了。董事长？不是，什么董事长？他难道说的是顾怀山这老东西？不可能，张经理，这怎么回事？老板，您这是？爷爷，这他们都不知道董事长的身份，莫非是董事长又在微服私访？我想以真面目示人，那我不能打乱董事长的计划。哦，这位先生长得和我一个老朋友很像，我认错人了，哎，见谅见谅。我就说嘛，什么董事长，吓死我了！就这老东西，他也配啊？就是，人家雍王轩老板是什么人？那可是白手起家、真刀真枪干出来的，在整个雍城，除了顾氏集团的老董事长之外，没人敢让他称呼一句董事长。方才你们说他是流浪汉，还要动手打他？那个老板，我可以作证，他就是一个流浪汉的老头。你说就像他这种身份，能进这么高端的地方吗？我们就想帮你把他赶走，但是他这个人他就赖在这不走，没有办法，我们就只能把他轰出去了呀。哎，没错，老板，这种人进咱们店，那都是脏了咱们店的地呀！我就闭嘴。这，让他处理吧。不是，老板，你为什么又打我呀？我当初招你到店里时，怎么跟你说的？咱们开店的宗旨是什么？老板，你认真的？你把我说的话当耳旁风了。我说过，每一个到雍王轩的顾客都是我的贵客，我千叮咛万嘱咐，你就这么招待我的贵客？老板，你被开除了，立刻卷铺盖滚蛋！老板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！顾先生，沈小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上有老下有小呀，替我跟老板求求情吧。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是，滚！你们两个瞎眼的，老子被你们害惨了！
二位受惊了，我马上派人送来本餐厅最好的招牌菜。这是我店里至尊黑卡，以后二位在这里所有的消费都由我买单，以表歉意。什么？至尊黑卡？不是，凭什么呀？凭什么？凭我是这里的老板，我想给谁就给谁。这么高端的地方，像我们这种身份的人，一个月也就只能进来消费一次，不然他们凭什么一直免费？他明明就是一个捡破烂的破老头嘛！哎，你这个老板是怎么当的呀？你不知道谁才能为你们店带来消费吗？蓉蓉，怎么说话呢？这是雍王轩的老板，咱们得罪不起。那个老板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要针对您的，只不过像他们这种身份，怎么配得进来这里？他什么身份？轮不到你们在这评头论足。你们这样对待我的贵客，就是对待我。来人，把他们俩给我拉出去，永远不得踏入雍王轩半步。老板，老板别，这肯定有误会。这个流浪汉他……走。老先生，您看这样安排可否满意？好，那我就不打扰。您和这位小姐用餐，有什么需要随时叫我。哎，爷爷，真是吓死我了！我以为你今天又……看到坏人被收拾，什么感觉啊？狠狠出了一口恶气，心里舒畅多了。只是爷爷，刚刚雍王轩的老板怎么对我们那么恭敬啊？有吗？有的。那么大的老板，他看到我们就像看到了比他还要大的人物一样。人家不是说了吗？那是人家开店的宗旨啊。是吗？所以啊，我才熟悉他家的菜品。以前呢，我是经常在他家里吃饭。这老板呢，善良大度，所以啊，我才能吃得起。原来是这样啊。月月啊，就是如果我说我实际上是一个隐藏身份的大人物，你信不信呢？爷爷，你就别开玩笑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爷爷。我不是说您不配，只是您把我们抚养这么大，受了那么多苦，我都看在眼里的。傻丫头，以后跟爷爷相处啊，就不用那么小心翼翼的。这菜快好了，咱们今天好好庆祝一番呢。哎，吃大餐啊！放开我！你们两个差点害我们打了老板的贵客，滚远点！不然以后见你们一次打你们一次！哎，你个小宝，就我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什么好事都让那两个穷酸货占尽了？不是按你说，那个雍王轩的老板怎么就对那个流浪汉毕恭毕敬？难不成他真是个大好人？怎么回事啊？你说怎么回事？看来我之前的猜测没错，肯定是沈月那个小贱人勾搭上了周行远。那雍王轩的老板就是看在顾氏总裁的面子上，才对他们两个毕恭毕敬的，进而用来针对我们。你之前说这个事我还不太相信，但是现在看来非常有可能，不然根本没办法解释。一定是这样的，郑少，现在怎么办呢？难道我们真的要被他们两个下等人给踩在脚底下吗？还有，我们之前可是在毕业典礼上对他们动了手，要是真让他们得了势，肯定会反过来报复我们呢。那我能怎么办？人家周行远是堂堂顾氏集团的总裁，10个我都对付不了他。真的就没有办法了吗？让沈月月和顾怀山踩在我们头上作威作福，凭什么呀？无论如何我都接受不了。哎呦，我要你说，如果沈月月撺掇周行远来对付我，我连顾氏集团的工作我都保不住。郑少，
人家也不是说是要怪你啊，主要是那2个下三滥玩意儿，真是太不要脸了！为了达到目的，竟然不择手段。哎呀，好了，我会想办法的。现在能压住周行远一头的，就只有顾氏集团刚回归的老董事长了。对啊，我听说那顾氏集团的董事长为人刚正，眼里容不得半点沙子。要是我们把周行远包养女大学生，还为他滥用职权的事儿捅到董事长那儿去，那他们2个岂不是要完蛋了？而且，我举报周行远有功，还会升职。那我以后要是进顾氏集团，岂不是更容易了？可是现在以我这个级别，想要面见董事长，难如登天啊！正是啊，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太好了！怎么了，郑少？是有什么好消息吗？简直天无绝人之路！明天晚上就是顾氏集团的老董事长回归晚宴。那我们岂不是……没错，老董事长亲临晚宴，咱们每个人都有面见他的机会。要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当着董事长的面去把周行远和沈月月的奸情给戳破。这傻，人家能不能也跟着一起去？我想亲眼看着沈月月当场被撤掉职位，然后被我狠狠地踩在脚下，行不行？那当然没问题了，你别忘了，我可是顾氏集团的管理，我带个人我轻轻松松啊。郑少，你太好了，我太爱你了。哎，我有点饿了，都怪那一老一小害得咱们都没吃饭。咱们先找个地方吃饭，饿死了。走。好。爷爷，这雍王轩的饭真好吃。好吃啊。好吃以后就常来。月月，明天就要正式上班了，早点回去好好休息啊。爷爷等会儿还有点事儿。爷爷，你不会又要去捡破烂吧？我现在都在顾氏集团上班了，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还是暂时不跟月月说我的真实身份为好，到时候给她个惊喜。爷爷都习惯了，不找点事儿做，我都不适应。哎，你放心啊，爷爷心里有数。爷爷，那你照顾好自己，我去等公交了。打车回去，以后啊，咱不差这点儿。哎，爷爷，拜拜。慢点儿。是他们。董事长，请上车。哦。是他那个小贱人！蓉蓉，你别冲动，他现在还是周行远的姘头，咱们惹不起。等明天晚上，咱们曝光了他们的奸情，到时候再收拾他也不迟。也是，沈月月，你的好日子马上就到头了。我们走。走。董事长，明晚晚宴的相关事宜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。我打算在晚宴上宣布一下顾氏集团下一任接班人。哎，你觉得哪个人选比较合适啊？当然是月月小姐了。月月小姐知恩图报，善良懂事，在学校成绩优异，只要悉心培养，假以时日，定能独当一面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晚宴上我亲自宣布。好的，董事长。周总，您找我。沈月月，明晚一起陪我去参加顾氏集团迎接董事长回归的晚宴。我给你预支了一笔工资，已经打你账户上了。
记得打扮得漂亮一点。哎，毕竟你才是今晚的主角。周总，您说什么？我说你很漂亮，自信点，不用太拘谨。谢谢周总。赶紧去准备吧。哎，好的，周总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周总愉快啊！不愧是顾氏集团啊！哇，好漂亮啊！这气质。这位就是集团新来的财务部部长吗？长得也太好看了吧！是啊，这么有气质，怪不得一入职就能身居高位。我看啊，她一定是有钱人家的大小姐。哎，请问一下，卫生间在哪儿啊？女士，洗手间在那边。好，谢谢。爷爷，爷爷，您怎么在这儿？月月，哎呦，我的乖孙女儿，你今天打扮的可真漂亮。爷爷，您就别取笑我了。您怎么进来的？我就这么走进来的，没人拦我的。我跟你说，像这种人多的聚会，瓶子特别多，我准备捡几个回去卖钱。爷爷，我都跟你说过了，我现在都有工作了，你就不用这么辛苦了，以后我养你呢。好，哎，那爷爷现在就走了。今天呢是你的舞台，我就不打扰了。我的舞台啊，我的舞台啊，爷爷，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别急，你等会儿啊，你就知道了啊。爷爷最近怎么怪怪的？周总好，周总好，周总好，周总好。周总好。你们部门的人都来齐了吗？应该都来齐了。月月，周总，我说的不错吧？你已经有主角的样子了。我自信一点儿，你已经不是以前那个沈月月了。以后我可以给爷爷更好的日子。孝顺的孩子，做任何事情都会成功的。感觉关系不一般呢。原来是这种关系啊！没看出来啊。谢谢周总。不过周总，你好像跟爷爷说了同样的话，说什么主角什么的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这可能是巧合吧。啊，我和你爷爷上次面试你的时候见过一面。哦，是这样啊。看那里，这是准备登台吧。走。啊，我一对狗男女，果然有问题。哼，沈月月，他们是……你真是个臭不要脸的贱货！李荣，你在说什么？我说你是个为了上位，臭不要脸，去勾引顾氏集团总裁的贱人，听清楚了吗？怎么吵起来了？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没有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还不承认呢？大家都看到了呀！你们两个就差脱光了滚上床了。你，沈月月，你之前就是个土包子，送上门都没人要的货，你现在穿的花枝招展的，你不是为了勾引男士干什么？穷酸贱货，不知羞耻，为了达到目的，还真是什么招数都使得出来。郑源，上次面试的事儿，我还没来得及教训你，还敢在我面前大放厥词。郑少，这事咱有理，不用怕的。好，周新月，既然你已经记恨上我了，
那我大不了和你撕破脸皮。你利用上位者的身份，用顾氏集团给你的职权，包养一个才毕业的女大学生，你还有脸当这个顾氏集团的总裁吗？你找死！怎么着？说到痛处了，恼羞成怒想动手啊？大家快来评评理啊！什么事啊？去看看。去看看，去。这怎么回事？大家别听他胡说，我们是清白的。清白？哼！各位，这个沈月月，她就是一个要背景没背景，要财力没财力的穷学生。你们想一想，一个普通的穷学生，刚毕业就能成为雍城第一集团顾氏集团的财务部长，你们觉得这事合理吗？对呀。哎呦，我就是说，确实是啊，之前怎么没想？就是你最亲爱的周总滥用职权，把自己的小情人抬上这个位置的。竟然还有这样的事儿，这么有人，真的太劲爆了！穿这么……别碰我！你哪来的钱买这么好的衣服？那个流浪汉老头给你买的呀？哼！就算要了那老东西的老命，他都掏不出这钱来，只能是周行远给你买的了。各位，这职位、这衣服，就是他们两个乱搞男女关系的铁证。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沈月月刚毕业就能成为顾氏集团的高管。是啊，而且周总主动和他说话，还关系暧昧，一看就有问题啊！这也太不公平了！凭什么他沈月月就可以靠身体获得那么多？那我们这些努力工作的算什么？李荣、郑源，造谣造到我头上了是吧？好，很好。你别想把我们赶出去，这只能证明你心虚了。威胁是吧？那我们今天就守在这儿，等董事长来了，你就得下台。总裁怎么了？还不是个高级的打工仔，让你滚蛋！就是董事长的一句话。原来是指望董事长啊！知道怕了吧？哼！沈月月，等没了周行远的庇护，我就要让你和顾怀山那个老东西生不如死！你敢！顾氏集团的董事长可是个眼里容不得半点沙子的主儿，等他一来，他周行远势必完蛋。你觉得到时候他还能护得住你吗？我说过了，我跟周总只是上下级的关系，你不要再胡说了。月月，不用理会他们，这两个跳梁小丑的死期已经临近了。大家都听到了吗？周行远和沈月月的奸情被戳破了，他竟然对我们进行死亡的威胁！你们说，你们还敢在这种人的手底下工作吗？周行远，周大总裁，你是有权有势，但是你别忘了，你的权势都是董事长给你的，但是你却胡作非为，滥用职权，去抹黑顾氏集团的名声。你觉得董事长会放了你们这对奸夫淫妇吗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儿，你又拿我们如何呢？没错，我们为顾氏集团清除败类，让董事长不再被你这种人蒙蔽。周总裁，到时候取代你位置的人就是我。沈月月，你靠睡男人上位也配跟我比？你这种贱人，就是欠收拾！哎呦，打人了！周总，敢碰月月，你死10次都不够！大家都看到了吗？都看到了吧？周行远为了维护自己的小情人，竟然动手打人，还配当顾氏集团的总裁吗？他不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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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行远，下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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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，周总，都怪我，这些都是我的错。你没做错，为什么道歉？是他们看我不顺眼，所以才在董事长的宴会上这样说我的。没关系，他们闹得越厉害，死的就越惨。没人比我们更清楚，他们是在造谣生事。
既然你们想死，那就怪不得别人了。可是，大家好像都被他们给骗了。如果董事长也误会您的话，那对于周总您来说，就是无妄之灾啊！放心吧，董事长心如明镜，不会。就你这个败类，也配提董事长啊？刚刚周行远打人的视频，你们都录了吧？录了。那等董事长来了，还要麻烦你们帮我们做个证。可以。没问题。到时候你们也算在董事长面前立大功了。郑总立下如此大功，今后肯定是董事长身边的红人了。今后还请多关照啊！是啊，郑总，我们一定会将这里的情况一五一十的全部汇报给董事长，保证他们都跑不掉。郑总以后就……哎，好说好说。一群蠢货！说什么呢？难道你们就没想过吗？我给月月职位是奉董事长的命令，而且董事长还要任命月月成为顾氏集团下一个接班人。完蛋的是你们！周总，你说什么？你说这个刚入职1天的小职员会成为顾氏集团的接班人？周总，你是不是太害怕了，开始胡言乱语了你？周行远，你刚刚说的话，等董事长来了，你就是罪加一等。没错，董事长他马上就到。董事长到了又怎样？我们两个是清白的，你说清白就清白啊！等董事长来了，我就要把你们两个的龌龊事全部都抖出来，到时候董事长自然会秉公处理你们。顾氏集团董事长到，董事长来了，董事长到了。爷爷，什么？怎么是个女的？是不是董事长在后面？后面也没人了呀。就算董事长今天没来，我见不到又能怎么样？我们明天就到顾氏集团闹去，我们还要找媒体找记者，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们两个狼狈为奸。没错，今天这里这么多人，他们都看到了听到了。周行远，你要是想使坏招，到时候你们都得死。沈月月，你别以为万事大吉了，我会将你们两个的奸情都发到网上去，让你永远都遭人唾骂啊！至于顾怀山那个老东西，如果要是知道自己辛辛苦苦养大的乖孙女变成了一个遭万人唾骂的，你说他会不会被气得吐血啊？简直是混蛋！安静！这是迎接董事长回归的重要晚宴，如此吵闹，成何体统？他是我们顾氏集团的董秘，他也能代表董事长？是呀。那董秘来了，和董事长亲临也没区别呀。您就是董事长秘书，太好了！顾氏集团的总裁和这件事，董事长自有定夺。各位，董事长身体抱恙，今天本人就不到场了。董事长，您要将月月小姐立为顾氏集团未来的接班人，确定不露面宣布吗？月月她迟早要接管集团，我还是降低点影响好，免得他们以后不服月月。明白。董事长将以视频直播的方式和大家见面，同时还有一件事关顾氏集团未来的大事向大家宣布。董事长明察秋毫，肯定早就知道你们两个的奸情了。这一次就是要撤销周行远你总裁的职位，还有沈月，你财务部长的职位。只有这样，顾氏集团才会有光明的未来啊！周总，如果董事长不来的话，我们就没机会跟他解释了。他会不会误会您？您就放心吧，董事长宣布的不是一件坏事，反而是一件大好事。好事？都死到临头了还嘴硬呢？
董秘，您赶快宣布吧，我们都迫不及待了。哎，董事长怎么不露面啊？这么黑啊？可能看不到是脸董事长失踪多年，想低调点吧。那是董事长的专属公章。我记得当年董事长出走的时候，把这个公章放到了只有他知道密码的保险柜里，这一定是董事长。记得董事长公章只有在公司最重要的时刻才会拿出来，此刻启用公章，一定是有大事情啊！董事长动用公章，是啊，意味着这件事已经没有什么迂回余地了。这代表了顾氏集团最高意志。你们两个完蛋了！我宣布，沈月月将成为顾氏集团未来接班人，未来全面接手顾氏集团所有业务。什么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会这样呢？何德何能成为顾氏集团的接班人了？这绝对是假的！怎么可能啊？绝对是假的！你们都是顾氏集团的员工，这份文件你们不会不认识吧？这是顾氏集团的官方文件，上面有公章在，不会作假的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沈月月，她就是一个不要脸的贱人，她凭什么能成为顾氏集团的继承人？竟然敢侮辱顾氏集团未来的接班人！是你，一定是你找人假冒顶替了董事长，就是为了让沈月月上位。就是这样，一定是这样，就是这样的。我让月月上位，上到顾氏集团董事长的位子。丽蓉，你也太看得起我周行远了吧？你的意思是，我一个在职20年的董事长秘书，会帮人一起作假，冒充董事长吗？怎么可能是假的？但凡有点脑子的人都不会质疑吧？为了给沈月月成为顾氏集团接班人做铺垫，我让沈月月当上了财务部的部长，此职位是我本人亲自任命。顾氏集团的总裁周行远为执行者。原来真是董事长的意思啊！是啊，周总为人正直，董事长失踪多年，周总一直一心一意为顾氏集团，怎么可能做出有损集团脸面的事儿？没错，还好我们没有听信他们的谗言。今晚的事儿我都知道了。郑源、丽蓉，你们胆子不小啊！敢在我的晚宴上寻衅滋事，胡乱造谣我接班人和总裁的谣。董事长，都是他跟我说，周总和沈小姐有一腿的，都怪他，也是他让我来的。董事长，饶我这一次。周行远，董事长，我要为我的接班人扫清障碍，如何处理这两个败类，你应该比我更清楚。我休息了。周总，柔柔，你从小跟沈小姐关系好，你快给她求求情。你让我跟沈月月求情？对啊，不，绝对不可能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装想死是不是？柔柔，你听我说，沈小姐是咱们唯一的机会。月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月月，你现在已经是顾氏集团未来的继承人了，周总一定会听你的，你就让他放过我吧，你就让他放过我，放手！月月，我们可是从小一起长到大的好姐妹啊！我小时候对你多好呀，你不能因为我就犯了这一点小错。小错？丽柔，你在毕业典礼上不认我和爷爷，甚至让人殴打爷爷，之后你更是费尽心思想要置我于死地，这叫小错吗？丽柔，你简直就是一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今天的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，
沈月月，我咎由自取。要不是你带着那个老东西来到毕业典礼上，我会丢那么大的人吗？我会成为所有人的笑话吗？我努力了那么久。闭嘴！李荣，你简直是无可救药。我今天就把话说清楚，我和爷爷这辈子都不可能原谅你，我不可能替你求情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郑源，你作为顾氏集团的管理层，不仅不以身作则，反而利用顾氏集团赋予你的权利，胡作非为，欺压良善。即刻起，你被顾氏集团开除了，追回你在顾氏集团的全部所得，进行全行业封杀。不要，周总，你这样做跟杀了我没什么区别。周总，至于你，李荣，你根本就不是顾氏集团的员工，竟然敢在顾氏集团为非作歹。即刻起，全行业封杀李荣，永不得进入顾氏集团。通报下去，谁要是敢和李荣合作，就是与我顾氏集团为敌。还有你们，不分青红皂白，助纣为虐，全部开除！来人！怎么这样啊？沈月月，我跟你拼了！这，周总，你说，周总，沈月月，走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拖下去！干得漂亮！这种集团败类，早就应该清除了。我们永远都支持周总和沈小姐。你现在的呼声很高吗？周总，我还是很奇怪，为什么我一个平平无奇的大学毕业生会成为顾氏集团的接班人呢？这简直太……你怎么就平平无奇了？你那些美好的品德，就是很重要的加分项了。既然董事长能够选择你，自有他的原因。用不了多久啊，董事长就会向你说明，你无需考虑。可是周总，我什么都不会啊，我怎么可能掌管一整个顾氏集团呢？你现在啊，还当不了顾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还需要很长的时间去学习。接下来跟着我，去处理一些顾氏集团的琐事。你很聪明，我相信你。可是我还是觉得董事长的决断有点草率了。公司这么多人才，怎么会选我一个新人呢？那还不是因为你的爷爷。什么？我爷爷？不可能啊，他就是一个平常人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和你爷爷的事迹被董事长知道了。众所周知，董事长也是一位老人，他听说了你们的事迹，大受感动，所以就选择相信你。那好吧。你要相信你自己，也要相信我，更要相信董事长的眼光。周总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辜负你们的期待的。未来我肯定会成为你的下属。这怎么可能？以后一起加油。恭喜沈小姐、沈小姐、周总，我的工作完成了，我就先走了。谢谢您。你们刚才的所作所为，董事长已经看见了。今天的晚宴就到这儿吧，大家先请回。周总再见。周总再见。沈小姐再见。沈小姐再见。我送你回去吧。谢谢周总。郑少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你还敢问我？郑少，你给我闭嘴！都怪你这个贱人，不然我压根儿就不会得罪周行远。我还是那个年薪100万的顾氏集团中层管理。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，我听信了你的鬼话啊！什么流浪汉，什么乞丐，人家是顾氏集团的接班人，就你拿什么跟人家沈月月比？别再来找我，不然我弄死你！郑少，你不能丢下我呀！我什么都没有了，要是连你都不要我，那我真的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
华莎和沈月月，他真的只是一对流浪汉爷孙。我从小跟他一起长大，吃了无数的苦。他们两个就是比最底层的人还要下贱的人。我真的不知道顾氏集团为什么要把沈月月列为继承人的郑少。郑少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要坑你的。我要是故意坑你的，我就不得好死。李荣啊，李荣，你现在跟我说这种话，我现在一无所有了。我的地位，我的金钱，我现在一无所有。不，郑少，你不会的，你这么优秀，你看你年纪轻轻的就成为了顾氏集团的中层管理，不能放弃的，我们一定还有机会能够报仇的。报仇？找顾氏集团的接班人报仇吗？李荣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想死，你自个儿去，老子不奉陪。郑少，郑源，你还真是个废物啊！我这位顾氏集团董事会的股东还没说话，你就这么放弃了？王总，你一定要救救我！我刚才晚宴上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，我是专门来找你的。郑少，这位是顾氏集团董事会的成员王总。董事会？那王总的权力岂不是比周行远还要高？周行远那毛头小子就是给我打工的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王总，我之前就听说您和周行远不和，有些事情您肯定不方便出面。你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开口，我一定肝脑涂地，死而后已。算你还有点脑子，我确实需要你帮我做点事情。可是我已经被周行远封杀和开除了，可能……周行远算什么东西？他在公司还能一手遮天不成？只要我一句话，你就走不了。只要把这件事情办成，我立刻让你当顾氏集团的高管。王总，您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您有什么需要尽管说，我一定拼命做到。我需要你让沈月月身败名裂，让背后扶持他的周行远倒台。趁着董事长刚回来不久，我要把顾氏集团总裁的位置牢牢地握在手中。王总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沈月月了。我是从小跟她一起长大的，我就是因为看不惯她那些丑恶的行径，所以才跟她分道扬镳的。王总，你如果要是想要对付沈月月的话，我肯定能帮上大忙。他说的是真的？郑少，你要相信我，我还有用的。这次有了王总在，肯定不会再有任何差池的。是的，王总，他可以作证，沈月月出身低贱。好，那你就跟郑源一起，事成之后保你进顾氏集团。谢谢王总，谢谢郑少。可是王总，那个沈月月是董事长亲自要的接班人，我们怎么通过他把周行远拉下台？刚还夸你聪明，动动你的猪脑子，好好想想。董事长10年都没回来了，他刚回归是周行远亲自去接的，再加上董事长年纪大了，不明事理，肯定会对周行远偏听偏信呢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所以王总你们的消息就被周行远阻隔了，无法直达圣厅。哼，不然也不会出现那样的闹剧。一个刚毕业不久的小丫头担任下一任董事长，简直是笑话。那也就是说，其实沈月月还是周行远包养的小情人，只是周行远糊弄了董事长，所以才让沈月月成为了继承人。那这样一来，不能直接夺权的周行远就能通过沈月月直接掌控整个顾氏集团。郑源呐，还没你女朋友聪明。是。周行远要带沈月月熟悉集团业务，先让她在集团服众，过几天肯定会让沈月月出去洽谈业务，到时候我会设局让她去谈一笔大生意，但她绝对会失败，
给集团造成重大损失。如此一来，董事长肯定会迁怒沈月月背后的周行远，到时候我们的计划就成功了。啊！沈月月、顾怀山，我让你们嚣张得意，你们马上就要死在我手里了。到时候我会安排你们去洽谈业务的现场，你们的任务就是尽可能把事情搞大，把沈月月和周行远皮肉关系的事情全部抖出来，尽可能让甲方直接震怒，直接中断与顾氏集团的合作。明白。你们的任务很简单，只是露露面而已，但这是你们最后的机会。如果这么简单的事情你们都搞砸了，什么后果你们清楚。王总放心，有您当后盾，绝对万无一失。没错，如果连这件事我们都办不成，那我们还不如自行了断算了。好，等我电话。王总慢走。蓉蓉，刚才是我太激动了，你别怪我。郑少，我怎么可能会怪你呢？我要是怪，也是怪那个顾怀山和沈月月，都是他们两个才把我们害到现在这步田地的。不过现在好了，峰回路转了，郑少，你今后就是顾氏集团的高管了。下次一定让他们吃不了兜着走。一想到沈月今天那一副大义凛然的嘴脸，我就来气，马上我就要亲手撕烂他的嘴。好，咱们走，先回去，等王总的消息。好，走。哎呀，月月啊，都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爷爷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天这么冷，你快回房间啊！哎呀，月月呀，要我说，你不用这么辛苦的啊，谈个业务而已嘛。爷爷，顾氏集团的董事长器重我，要培养我当接班人呢，我可得好好努力，才能对得上他们的期望。而且呀，我们这次签合同的是世界500强的百胜集团，如果跟他们达成合作，就能给我们公司带来几百亿的收益呢。哎，天哪，月月，你真棒啊！爷爷啊，我这才毕业就接手这么大的合作项目，心理压力还是挺大的，生怕自己做错了什么。不过百胜集团的董事长还是比较信任我们顾氏集团的，前期的合同已经签了，这儿是明天要签的正式合同。他们一旦签字，我就能在顾氏集团站稳脚跟，真的给爷爷更好的生活了。月月，不要事事都想着我，你放心，早点休息。明天呢，到百胜集团呢，他们一定会跟你合作的。我哪有那么大的面子呀？哎，你就拿着这个去。你见到百胜集团的李明辉总裁，你就把他拿出来，他一定会跟你签约的。这……哎呀，你就拿着。看起来就是块普通玉佩。我明白了，这一定是爷爷的护身符。爷爷，有了你的护身符，我明天一定能签约成功。哎，早点休息吧，别熬夜了。啊，爷爷你也早点休息，我再检查一下就睡。爷爷你早点睡啊。赶快休息吧，啊。谢谢爷爷。李总，上个季度我们的营收利润同比增长了，请进。季度营收突破1000万，再接再厉哈。李总你好，我是代表顾氏集团来跟贵公司谈合作。你好，你好，请坐。哎，李总，这是我们要签的正式合同，请您过目。李总，您不再仔细看看？对你们顾氏集团我还是很放心的，之前的合同反正都签了，没问题的。感谢李总的信任。李总请慢。
怎么又是你们？李总，我们俩也是顾氏集团的员工，这份合同大有问题。沈月月在上面动了手脚。啊！李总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他们已经因为寻衅滋事被顾氏开除了，现在又想故技重施，扰乱顾氏和百胜的合作。沈月月，我们俩可没有被顾氏集团开除，顾氏集团的中高层资料都是公开的。李总，您可以随时去查。李总，我们此次前来就是怕百胜这么大的公司，因为一些行径苟且之事的人渣而遭受巨大的损失。你们说的是真的？李总，你看我们一进来，沈月月就神色慌张，她这是怕我们拆穿她呀。那是因为你们劣迹斑斑。李总，这合同我没动过任何手脚，不怕他们污蔑。是吗？那就麻烦李总看一看合同的第15项，有关合作项目单价的细则。这单价关系到合同数额，我检查过，一定没问题。好大的胆子！李总，这你竟敢在单价数目上面加了一个小数点儿，让1万的单价变成100块！这数额很清楚的，肯定是1万。你没有，自己看。是的，这样的漏洞都没有检查出来吗？这怎么可能？沈月月，明明就是你想要设计陷害李总和百胜集团，你现在还装作一副无辜的模样，你恶不恶心呢？还好他俩进来提醒了，不然我们百胜损失就大了。你们顾氏集团就是这么做事的。亏我还这么相信你们顾氏集团，仗着我对你们的信任，竟敢耍这种阴招！李总，我真的没有。我想起来了，我来这里之前去过一趟公司，他们一定是篡改了我的合同。沈月月，都这个时候，你还想把锅往我们身上甩啊？李总，此事完全是沈月月一人所为，与顾氏集团无关。上百亿的项目，你说是一个小女生个人所为？没错，因为她沈月月与顾氏集团的总裁周行远有不正当的男女关系，而周行远为了扶她上位，不惜动用顾氏集团的资源，让她来洽谈此次合同，然后再设计陷害百胜集团，他们好中饱私囊。还有这种事情？李总，李总，此事千真万确，这是顾氏集团董事会的成员王总亲自调查的结果，这个就是证据。居然还有照片！李总，你相信我，我和周总是清白的。清白？沈月月，你敢说这些照片都是假的吗？这照片是真的，但是我和李总，你都听到了吧？他自己都承认了。李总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和周总真的是清白的，是他们污蔑我。够了，沈月月，你和周行远的奸情已经败露，整个顾氏集团看不惯你们狼狈为奸的人大有人在，为顾氏集团清除败类，那是我们的职责。沈月月，像你这种靠勾引男人上位的狐狸精，也配签这么大的合同啊？还请李总明鉴。李总，够了！顾氏集团总裁的行为就代表顾氏本身。从此以后，我百胜集团与顾氏集团的所有合作全部取消，正在进行的项目立刻终止。通知法务部门，准备起诉顾氏集团。好的，李总。沈月月，你完了！这次可不单单只是签不了合同这么简单的事，百胜中断了一切的合作，你让顾氏集团损失至少上千亿，这么大的事儿，董事长肯定知道。你说到时候，你这个顾氏集团未来继承人的身份，还当得了吗？他周行远就算再能在董事长面前吹耳旁风，他也弥补不了这么大的亏空。到时候周行远就只能跟着你一块儿倒台。李叔，你个混蛋！这是沈月月，你跟顾怀山那个老东西，就是阴沟里面的老鼠。你们两个一辈子都应该待在阴沟里面，当一条臭虫。还妄想爬到上流社会，简直是痴人说梦！我们从来没想过要往哪儿爬，我们只是做好我们该做的事。
你为什么就不能放过我们？为什么就非要恩将仇报呢？因为你和顾怀山永远都只能被我踩在脚底下，踩在淤泥里，被我踩烂发臭。我绝对不会允许你们比我过得好，哪怕只有一点。行了，顾氏集团接下来要封杀的人，应该就是你和周行远了。你们两个彻底没戏了。爷爷，我该怎么办呀？我到底该怎么办呀？你就拿着这个去。你见到百盛集团的李明辉总裁，你就把他拿出来，他一定会跟你签约的。不行，这种时候不能再把爷爷卷进来。行了行了，把这个人给我轰出去。李总，无需您亲自动手，像这种顾氏集团内部的一些渣子和败类，我们自己来就行。别碰我！别碰我！别碰我！别动我！别动我！沈月月，你终于落在我的手里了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让你生不如死。周行远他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我看这一次谁还能来救你？住手！李总，您不用可怜他，这个贱人平常惯会装可怜的。你给我闭嘴！李总，您千万不要被他给骗了呀！让你闭嘴！李总，你这是……给我滚蛋！李总，你也给我滚！李总，这玉佩是从哪里来的？是我爷爷给我的。你爷爷？李总，他爷爷就是一个臭收破烂的糟老头子。我让你说话了吗？你爷爷叫什么名字？顾怀山。难道真的是顾总回来了？李总，你看，我真的没有骗你，他们两个真的是最下层的一些下贱人。沈月月如果没有周行远的话，她根本都不配出现在你面前。你真的是顾总的孙女？顾总，他能代表顾氏集团，说明他确实是顾总的孙女，但他还不知道自己的爷爷就是顾氏集团的董事长。看来顾总是另有安排。顾总是？啊，什么顾总？你肯定是听错了啊，沈小姐，来。不好意思，沈小姐，刚才啊是我误会你了。啊，你们两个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调包顾氏集团与百盛集团的项目合作合同！我没有，我们没有啊！闭嘴！我已经知道事情是怎么样的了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沈小姐，我刚才说的话都不作数。顾氏集团与百盛集团的合作继续。这是一份价值500亿的项目合同，比你的那份好，就当是弥补刚才对你的误会了。签个字，项目立即生效。难道真是爷爷给我的玉佩起作用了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不愿意啊？啊不，我愿意的。谢谢李总，谢谢李总。李总，万万不可！你为什么要相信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？她凭什么呀？你再敢多说一个字，信不信我拔掉你的舌头？不，这件事情就是你口中那个顾氏集团董事会成员王旭做的局吧？哼，好，很好。签字呀。嗯，好。
沈小姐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怎么回事？明明都要把沈月月轰出去了，怎么突然……你护送沈小姐回顾氏集团。谢谢李总。沈小姐，这边请。王总的事搞砸了，这下彻底完了。我李明辉能有今天，全靠那位的提携与扶持。没想到你们两个竟然借我的手行此等恶行，真是找死都不看日子！立刻给我滚出百胜，不然……好，李总，我们走，现在就走。走。郑少，李明辉口中的那位到底是谁啊？周行远吗？不可能，我一开始就给他提了周行远，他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沈月难道真是神仙不成？本来都是必赢的局面了，竟然又被他给翻转了！我不服，我不服！咱先不管这些，坏了王总的事，咱们得赶紧跑，知不知道？王总，求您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我们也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这么简单的事情让你们搞砸了，竟然还敢把我给捅出去！李明辉也捅到了董事长那儿，那老家伙把我的股份全都给没收了。什么？沈月月一举拿下了500亿的订单，让顾氏和百胜的关系更上一层楼。你们觉得这董事长会信任谁呀？这顾氏集团以后谁说了算？王总，我们真不是故意的呀。我现在是一无所有，但收拾你们两个废物杂碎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带走，给我处理干净点。王总，饶命！跟我没关系，是他，是郑源在李明辉面前说出你的名字，跟我没有任何的关系。容你这个贱人！要不是你说沈月月无权无势，我敢给王总打包票吗？少啰嗦，给我带走！呀，王叔，你这儿挺热闹的。顾宁少爷，你回国了？顾宁，老董事长最小的儿子，今天刚回来，憋得慌，出来溜达溜达。那我今儿就不陪你了，我这还有点事要处理。这小姑娘长得不错啊，王叔，让你辣手摧花实在是太可惜了。顾少的意思是，本少刚回国，身边缺个女伴，要不是什么深仇大恨，就让我带走吧。王叔，顾少，只要你能救救我，我以后一定对你百依百顺，我会好好伺候你的。那就得看王叔愿不愿意放人喽。这顾宁就是个胸无大志、只知享乐的富二代，在老董事长那里没有任何话语权，但毕竟是董事长的亲生儿子，卖他一个人情，日后说不定还会有转机。顾少的面子啊，我当然得给啊。顾少，谢谢你。柔柔，你要救救我，让顾少给我说两句好话。闭嘴吧你！就你一个狗东西，也配让顾少给你求情啊？你说什么？我本来以为攀上了你就可以平步青云，结果呢，不还是被顾怀山和沈月月那两个贱人反复的踩在头上蹦跶？你还是个男人吗？老子也为你付出了一切，好不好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下场。我逼你了吗？那不都是你自愿的吗？看来顾怀山说的没错，你就是个恶毒的白眼狼。我现在可是顾少的女人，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儿！没用的东西，之前竟然还敢打我，去死吧你！我顾少，这个人待在这儿真的好烦呢。人家只想好好的跟你待在一块儿。王叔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，处理吧。带走。李荣，你不得好死！你不得好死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是。小美人儿，我可是救了你的小命，你打算怎么报答我？顾少，我们先上车，等我慢慢的再教你。走。董事长，我们已经与百胜集团达成了500亿级的合作了，此项目
几乎牵动公司所有部门，大家都能分上一块蛋糕，集团上下都颇为振奋。月月小姐的声望正在逐步上升，已经可以在顾氏集团站稳脚跟了。李明辉知道月月是我孙女后，给了一个500亿的项目，也只不过是稍微还还人情罢了。至于月月，我的好孙女儿，我自己了解，她未来掌控顾氏集团没问题的。明白。对了，董事长，顾宁少爷今天回国了。不学无术，纨绔做派。不过好在他吸收了2个哥哥的教训，还有自知之明，自认自己没有那个能力，也不会再争权夺利。只要他不犯错，就可以让他安心当一个闲散少爷。如果敢惹是生非，哼，什么下场他心里有数。顾少，你可是董事长的亲儿子，难道你就这么甘心，眼睁睁地看着集团最后落到别人手里吗？谁叫你这么说的？顾少，你弄疼我了。我问你话呢。没人救，是我自己。那你胆子还不小。顾少，对不起，是我说错话了。你给我听好了，你要是在我身边当个花瓶，你最好给我老实一点。要是敢在这里动歪心思，信不信我让你下去陪郑源？我知道了。我那老爹此生最痛恨家族内部争权夺利。10年前，我那2个哥哥争得头破血流，家破人亡。我老爹愤然离家出走，现在终于回来了，我少爷的位置才能坐得更稳，不然我都不敢回国。原来是这样。什么集团的继承人，我压根想都不敢想，全凭我老爹安排。就算最后把继承人的位置传给了我，我还不想要。背负那么大的责任干什么？当一个潇洒少爷，他不香吗？对，顾少，您是真正有大智慧的人，这才是真正的潇洒。所以以后那样的话，可不敢再提了。我老爹跟条龙似的，我看见他都得抖3抖。顾少，我永远都会在你身边支持你的。只是我之前跟你说的，那些欺负过我的人，那对流浪汉爷孙俩是吧？我堂堂雍城第1家族的少爷，收拾2个社会底层的废物，不是轻而易举吗？可是他们是周行远的人啊。周行远不过是给我们家打工的，我虽然不能直接让他滚蛋，但以我的身份替你出口气，还是能办到的。谢谢顾少。董事长，月月小姐已经和百盛集团达成非常重要的合作了，其他大企业也都纷纷主动向我们顾氏集团抛来了重点的合作项目，还都点名要和月月小姐签字呢。这个小月月现在忙得不可开交啊，都没有机会问我李明辉是怎么回事。以我的经验，不出1年，月月小姐就能独当一面了。好啊，时机差不多了，你去通知月月和各位高管，今天下午开一个宣导会，我要向月月公布身份。好的，董事长，我这就去办。顾少，这么急匆匆的，你是要去干嘛呀？我老爹要开个会，周行远和沈月月也会在，你跟着我一块儿去，正好把气都出了。太好了，顾少，太感谢你了。不管怎样，顾宁都是老董事长的亲生儿子，他当面揭穿沈月月和周行远的奸情，老董事长心里肯定会犯嘀咕，说不定就会一举让沈月月和周行远完蛋，最后还是我赢了。顾少，如果当着董事长的面去说这些，会不会不太好啊？我主要是担心顾少会给董事长留下什么不太好的印象。周行远利用职权，扶正小情人上位在先，只要我不触及到争权的底线，我老爹是不会说我什么的。本少就算再低调，也要面子，顾家更要面子。自己的女人被欺负了，不找回场子，还算是男人吗？你等着，那对狗男女不给你跪下道歉，我就不姓顾。顾少，跟着你太幸福了。走吧。沈小姐能力真是不俗啊！今年我们顾氏集团有望再创新高。是啊，看来董事长的眼光一点没错，以沈小姐为顾氏集团的接班人，真是明智的选择。未来在沈小姐的带领下，我们顾氏集团必定蒸蒸日上。谢谢大家支持我，没有你们，
就没有现在的故事。故事现在做这么大，都是因为你们的努力。别高兴得太早，现在顾氏集团还不是你们说了算吧？这是李荣，怎么又是你？沈月月，没想到吧？你是踩不死我的。我现在可是顾氏集团董事长亲儿子的女人，未来说不定我还要喊董事长一声公公。你觉得你以后在顾氏集团的日子会好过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说什么呢？李荣，说的，无论如何，你都不会放过我是吧？放过你？凭什么？只要你过得比我好，我就会想尽办法的把你拉下来。好，月月没事，交给我。顾少，董事长的叮嘱都忘了吧？您确定要在董事长面前闹这么一出？顾少，你看他居然还敢威胁你，他眼里到底有没有你这个顾氏少爷？周星宇，你给我放尊重一点，别以为你当了总裁就了不起。你干的那点脏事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就算见了我老爹，我也有话可说。顾少，难道你不知道沈月月这个顾氏集团未来接班人的身份是谁定的吗？我当然知道，不就是我老爹吗？那还不是你在他耳边吹耳边风？李荣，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！还在这里造谣生事，无事生非。我说的是事实，无论是顾少还是董事长，眼睛都是雪亮的。你们别以为胸有成竹了，知不知道有句话叫做“多行不义必自毙”呀？哎呀，真乱呀！今天你们应该庆幸今天那个老东西没来，否则我连他一块收拾。李荣啊，李荣，你还真是蠢到了极点。你知不知道，你有无数次的机会可以改过自新，虽然错过了大富大贵的机会，最起码你可以留一条命安稳过日子。但是接下来你这日子恐怕没这么安稳，因为你离死不远了。不对，只会生不如死。顾少，你看他还威胁我。周星远，什么顾氏集团的继承人，我不在乎。我今天来这里，也不是跟你们两个争权夺利，但你们欺负了我的女人，就应该给她跪下道歉。明明是他们很无理，凭什么我们道歉？顾少，我们是不会道歉的，而且要跪下的不是我们，是你们。什么？让我跪？你一个臭打工的，翅膀硬了啊！让我跪？今天就算我把你揍一顿，我老爹他也怪不了我。董事长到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爷爷，爷爷，顾少，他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捡破烂的那个老东西，他们两个合起伙来欺负我，你要帮我报仇。这！哎呀，顾少，你不是说像这种老东西你随便收拾吗？你快动手！闭嘴！顾少，爸，董事长，我错了。爷爷这……月月，等我处理完这两个人，我再跟你解释。顾怀山是顾少的爹，是顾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顾宁啊，自从你老子我走了之后，我确实是拾荒为生，那也比你这个衣来伸手、饭来张口的不孝子强。是，爸，我错了。可我实在是不知道李柔口中的那个老东西，老人是你啊！怎么？要是其他普通老人，就活该被你欺辱吗？不，爸，我改，我一定改，以后不会再这样了。谅你也是纨绔行径，没想着争权夺利，我就暂且饶你一命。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回国外去，永远不准回来！谢谢爸，我现在就滚，我马上滚，我滚！顾少，李荣，没想到吧？那个你弃如敝履、万般打压羞辱的老人，就是顾氏集团的董事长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早就和你说过了，是你自己亲手断送了你的大好前程。我原来也是顾氏集团的继承人，我原来什么都不用做，我就可以拥有享受不尽的荣华富贵，我原来也可以跟沈月月一样。可是爷爷，我知道错了，爷爷，我错了，我求求你们原谅我吧，我一定知错就改，怎么还回去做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好不好？李柔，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是后悔了。如果爷爷只是普通身份，你只会置我们于死地。
像你这种人，不配得到我们的原谅。来人，把他拖出去，流放到黑州矿场。不，爷爷，你不要我了吗？爷爷，走。爷爷不是故意要隐瞒身份，原本在你毕业典礼那天就打算告诉你，结果出了那么多的事情。爷爷，我不怪您，本身我就不在乎这些，我只是想着以后能好好孝敬爷爷，这就够了。好孙女儿。哎呀。